Hello, good Hello, evening. good evening, everyone. everyone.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Nice to meet you you. too. Yeah, it's nice to meet you too. 好开心哦。 我的开场白依然是这么欢喜, How are you doing? 嗯,是的。 好,接下来我们把学到的都用上了。今天我要学什么呢? 小语法是吧? 那么学习之前我们要背一条章程。章程第18条,准会员。 准会员是什么来着? Associate members. Associate members. Association是啥呀? Associate. 哎，他们两个有点像哦。好，首先我们知道准会员是 associate， 不是 association 哈 ，associate。准的，准的什么呢？会员 associate members。好，我们就小先看哈，一个准会员必须不能投票。 哎，这个用 an 用 an 为什么呢？因为它前面是 l 开头哈 ，an associate member 还加 s 吗？不加了，对吧？好，必须不能投票。Must not vote. Yeah, must not vote. Yeah, 那个 what？ 写错了吧？掉了个 e， 哎，对了 ，must not what，must not what。咱们一看哦， an associate，an associate member。好，下面哈，那不能投票啦，那怎么办呢？但是。 可以有其他权利，好，但是 that 可以有 may have 其他权利 other rights yeah other rights 好，那到底什么权利呢？比如说被决议的那些权利，哈。 再说明一下被决议的那些个权利，例如，比如 as determined， 哎 ，determined， 由委员会决议的，一种是由委员会决议的 ，by a committee。 哎，被委员会决议的那种权利， By 你可以有哈。嗯，还有一种呢，被决议的是什么呢？或者是 or 是吧 ？By resolution， 哎，特别的决议哈 ，resolution， 但是要在哪里决议呢 ？At general meeting， at general meeting。 耶，是的，有两种哈，你可以实行这个权利，要么就是委员会决定你的权利，你可以实施的，要么就是全体大会上的决议通过了，你可以实施的权利。那么，但是你不能投票。好，看一下答案。那么谁来背或者谁来读一下呢？ 准会员是什么？就是你的申请书刚刚被委员会审核通过了，但是呢，还没有超过10个工作日，在这10天内你是不能投票的。在这10天内
你就享受这一条啊，不能投票，但是有其他权利。读一下，你说让我慢一点读一下是吧？请等，你是这样的意思吗？啊、哦，那你看哈，这里连读 ，an associate member， 这里是 must not vote， 这里哦，我给你标下来，八，这个 t 就不要读了哈，八 may have other rights。As determined， 然后是 by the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matter by resolution matter general meeting， 听清楚了吗？就这几个我都给你标出来了。好，那下面我们来听大家的了哈，小菊。老师，我先读一遍。好。18 associate members. An associate member must not vote, but might have other rights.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 Yeah, not. Resolution at 就这么快哈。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 好，是的，我试一下背。好，我要看文字，我自己打住英文。18 associate members, an associate must no vote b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or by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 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 是，谢谢老师。就是看着这个翻译的，对吗？还不错哎。是看翻译。啊，很好。那下面是艾琳。我背一下试试。好。18. Associate members. An associate member must not vote, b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 非常棒哦。他都背下来了，下面是锦锦。啊，是，哦，我来背。好。18，啊，是，18，association，associate，18，associate，18，associate members，An associate member must not vote, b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and general meeting. 背下来了，差点搞成 association 哈。好，下一位文叔。叔叔好。你好，很清楚。好，我来背一下。18 associate members. An associate member must not vote,
by other rights. 哎呦，我把这一句再重背一下。好，嗯。But 啊，要错这么厉害？其实我这段，在下面可以背下来，结果一上台不行了。重背一下。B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by resolution resolution 后面忘记了哦、oh, ，at 哦、oh, ，啊、oh, ，给忘了，我想着怎么连这个呢？啊、oh, ，at 这样的啊 ，are but resolution at 金融 meeting， yeah， 背下来了哈。只是我们以前读的时候没有去特别留意这些地方，还行，不错，背的很好，青灯。老师，我试着读一下。好的。Associate members and associate members must know what abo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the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not general meeting.这个哈，这个是 n， 然后这里就不能加 s 了，这里没有 s 哈，不要再读 s 了。这个 determined 哈，不是 determined， 是的。好，再纠正一下自己练哈。下面是子莲。老师，我也来背一下吧。好。18 associate members. An associate member must not vote, but may have other rights as determined by committee or by resolution at general meetings. 背的都那么溜，比我们读的还好。献花了，只有。好，那么下面我们有看到九哈，我们今天就把第十八条背诵到这里，希望大家把这条牢记，后面可能还会有准会员出现哦。好的，接下来我们看今天我们要学的语法，那么谁记住了我们这条语法，谁上来能读一下呢？这是什么？你读下来了给我翻译一下，这是什么？九呢？艾琳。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翻译。现在进行时。Yeah， 是的，是的。没有记错哈。下面锦锦。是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好，我要问你一个问题。这个现在进行时，那个老虎是什么样子的？他这里应该是，没有老虎吧？是都是前面两个、啊？不是，我是说现在进行时的句子。老虎是什么特征？现在进行的是doing。doing 实义动词
doing， 然后系动词 am is are a 加 doing， 比动词。对了，是的，前面一定要有 am is are， 然后再加上动词的 ing。好 ，sorry。啊，对了，我看到其他答案都说个加 ing 加 ing， 你就只加 ing 就对了吗？错，你只搞对了一半哦。人家答的完全正确，你前面必须要有 am is are 是吧？嗯，仅仅答对了。是的，我丢了一半了。没有丢啊，你不是说了吗 ？am is are， 我看到有的答案是没有我写。下面子莲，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现在进行时态。非常正确，百分之百。有的呢只读了忘了翻译。好，小菊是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对了，而且我看到你的答案动词 am is are 加动名词 ing。 嗯，很棒，你还知道动名词，厉害。好，下面我们开始进行练习了哈。在练习之前，我们要先学一些单词。前面咱们知道了它的那个大概形式，但是还有一些单词要学。这一部分咱们看了哈，这一部分已经看过了。看这里 ，about 是关于，French 法国的或者是法国，看清楚哈 ，French， 啊，那看，如果这个看正在进行中的时候，加 ing 就是 watching。Watching 啊，这样加。那如果说跟谁谁说话，那就是 talk to。比如说跟我说话，那就是 talk to me， 就不是 talk to I 哈。为什么呢？因为它不是主语，就不能用 I 了哈。Talk to me。如果说跟他说话呢，跟那个男的他说话呢 ，talk to。He， 嗯，就不能说 he 了，为什么呢？因为 he 是主语，这个要放在后面呢，它就要变一下 him。假如说一本书，一本书就是 a book， 但是这本书是关于食物的，就像食谱一样哈，那你就要先说 a book， 然后呢，关于食物的，关于 about， 食物 food。A book about food， 关于食物的书，你要记住哦，后面练习我们会用的，看清楚哈。下面说了，比如说今天我很难过，我不想跟他说话，那你们有没有这种情况呢？可以跟我们说一说。I don't want to talk to him。 哦，你没有啊，你真好。有时候我一生气就 I don't want to talk to him， 或者我不想跟你说话 ，I don't want to talk to you， 有是吗？那你把这句话记住哈。这个好，我现在就要问一下，这句话是不是现在进行时？啊，如果说我想跟你说话，你就把 don't 去了哈。那这个是不是呢？不是，你怎么知道不是呢？因为它没有 am is are， 也没有加 ing， 对不对？我们就看老虎就知道了，所以它不是现在进行时。大家记得很对。那这是什么时啊？它就是一般现在时，它没变化哈。这个动词老虎是 want， 它没有动，它就是原形，所以就是一般的时态。好，再看，那如果说 talking to， 那你觉得它是什么时态？ talk。是原型 talking to， 比如说 talking to me， 哎 talking to me， 那就是说正在跟我说话哈。对了，那假如说打什么东西 playing， 那正在打，如果 play 不一定是正在打哈， playing 正在打， doing 正在做。好，日本的 Japanese 哈，学过的。那如果说现在正在干什么哈，那现在，那有的说是 now， 有时候用 right now，
都可以哈，你自己记住 right now 就是现在。那么他这里举个例子，他说他在做他的作业，他没有说现在哈，那就不用 right now 了。他在就是正在。那你看这个是不是现在进行时呢？找老虎，看到了哈。That means are 加 ing 哦，正在进行，就是说他正在做他的作业 ，homework 作业哈 ，doing， 是的。那这个喝本来是 drink， 加个 ing drinking， 正在喝，好吧。下面咱们讨论一下哈，讨论一下某个人某件事 ，talk about， 学会这个词组哈，以后我们要讨论什么的时候就 talk about。比如说 talk about food， 就我们讨论一下食物咯。好， talking about 呢，它俩有什么区别呢？talking about， yeah， 这个是正在讨论中哈。嗯，如果同样一个东西，同样的东西就叫 same 哈， same。比如说同一本书就叫 the same book， 同样一个电影 the same movie， 哦，就这样子。下面弹什么，比如说弹吉他就 play guitar， 那如果是正在弹呢 playing。 好，下面举例说明，他说我不想谈论他， I don't want toTalk about it. Talk about it. 这是谈论哈。我不想，老虎是 want. 那这是什么时态呢？要告诉我呀，一般现在时。听到你很厉害哦，这么容易就出来了哈。好， cooking 就是煮什么东西啊，做什么吃的就 cooking 哈。Cooking 正在煮哦。嗯，打扫呢本来是 clean， 但是他加了 cleaning 打扫，正在打扫。 wash 是洗， washing 正在洗。哦， playing 那前面有个打，后面还有个玩，还有个弹，你就知道这个 play 可以翻译好几个意思哈，好几个意思，你根据那个句子来翻译就好了。下面他说了 I am cleaning the house， 找老虎， I'm cleaning 什么时态呀，正在打扫，正在进行时，谁这是谁起的个名字，正在进行时。小菊你很厉害哦，人家叫现在进行时，你叫正在进行时，意思还是对的啊，意思对的。好，那下面我们来把这几个关键词给大家看一下哈。他说比如说 I am reading a book now， 就我现在正在读一本书，那你要记住 am reading， 记住哈。哎， am or is 一定要放在动词前面，然后动词再加个 ing。 那如果主语是 I， 那就要 am来加 eating， 比如说用吃来举例子哈，咱们大家对吃很感兴趣。那 eating 就我正在吃哈。如果是 you 呢， you are eating， 你正在吃，或者 we are eating， 我们正在吃， they are eating， 他们正在吃。好，假如说 he she it 他那就是 is eating。所以这个好像很容易耶，我觉得这个现在进行时比较容易，是不是就 am is are 加 ing 不就好了。好，那我们看他的例子，他说 I'm reading a book now， 下面他说了如果想要描述现在正在发生的事就是这样子哈，参照这两句话，就 we are watching TV， 我们正在看电视哦。 She's eating a cake now， 她现在正在吃一个蛋糕哦。下面如果问的时候那怎么问呢，因为这里面有 am is are， 他就把 am is are 放前面就好了，你看到了没，
他正在喝咖啡，就是 she is drinking coffee。但是呢，如果问，就把 is 放前面 ，is she drinking coffee？ 是不是容易啦？这个咱们以前学过，还是这个样子哈。你这个 are 呢，也是把 are 放前面就好。你们在讨论同一本书吗？就 are we talking about the same book？ 哦，把 are 放在前面。但是下面这里就不一样了哈。Do you love him？ 你爱他吗？这个是 do， 然后呢，你看动词是 love， 这个是不是现在进行时？哎，不是的哈，看清楚。假如说，哎，这样说就是你一直爱他吗？一般情况下是这样子哈，不是说你现在正在爱他吗？不是那个哦，看清楚哈。比如说 she loves me， 那这个是不是现在时啊？他爱我？也不是，不是说他现在正在爱我哈，就他一直爱我。She loves me， 一般现在时。好，最后学一个词组哦 ，talk to， 记住哈，和 talk about。talk to 是和谁说话 ，to 谁就跟谁说话呢哈，和某人说话。那如果 talk about 是谈论某事，这个能记住不？to 谁 ？talk to 就跟谁说话 ，talk about 就是关于什么事，他们在讨论，讨论那件事，可以不？你看 ，he's talking to you， 他正在跟你说话 ，to you 嘛，跟你说话 ，talking to my grandpa 哦，跟我爷爷说话 ，talking to，talk about her pets 就是在谈论他的宠物 ，talking about。有在谈论，谈论什么 ？music， 音乐。好，这一页大家还有没有不懂的？如果没有，我们要练习了哈，你自己看。有的说一下，没有我们练习。没有哈，好，翻页了，进行中，看。第一句话我们看哈，他现在正在看一部法国电影，那我要找主语、主谓语、宾语。好，那么这怎么写呀？你们写一写或者上麦。哦，锦锦是 she is watching A French film。 完了，那现在正在那几个词呢？Right now。 Yeah, 但是 right now 是就是 right now 嘛，就现在嘛。如果是那个正在，这个就不用管。但是还有个现在呢，对不对？对，这个东西要放在最后哈。嗯，是，恭喜你答对了。时间到了是吗？哦，时间到了，下一次咱们再做吧。如果你已经看到了，你可以先试一下哈。今天我们就把现在进行时练到这里。